原标题：汪精卫死后伪政府当家人是谁？此人上台后一番话令日为重庆都想不到。本文作者张倩文，飞升国际的中国近代史泰斗，南京大学荣誉资深教授，暨我努学者荣誉社长，暨我努沙龙讲演嘉宾。为贯彻大东亚会议，已与日本紧密提携，共存共荣，汪精卫在沦陷区采取了一系列的措施。汪精卫政治上，汪精卫对沦陷区人民进行欺骗宣传，鼓吹大东亚会议是强者对弱者扶助的会议，是东亚民族为其生存独立而奋斗的会议。对重庆政府，汪精卫一面公开劝说，重庆方面极力反省，毅然改归，一方面积极进行诱降活动。1944年4月初，由周佛海委派国民党在上海的情报人员可战侯去重庆，向蒋介石转达日本关于实现中日全面和平及蒋汪联合反共的意见。与此同时，汪精卫国民政府为肃正思想，保障治安，进一步加强了在沦陷区的清乡反共活动。周佛海会见胡宗南驻沪代表洪富礼，讨论联合反共和阻止长江南北两岸地区新四军发展问题，并在上海附近修筑了长达50多公里的封锁线。为了把清乡地区变成大东亚作战前线，周佛海下令汪伪政府保卫部门移重点对付共产党。汪精卫在病榻上奄奄一息之际，仍发表书面谈话，声称要的拿出热诚和力量与盟友共同奋斗。经济上，汪精卫国民政府为日军在沦陷区想方设法筹粮筹款，搜集战时物资。汪精卫在上海召见金融、实业、教育、文化界人士，呼吁他们鼓起责任心，增加负担力，实现同盟条约。1944年春，汪伪财政部规定在南京、上海等15个县市征收战时消费特税，税额4%至40%不等。不久又在沦陷区发行了总额6亿元的建设公债。1944年3月，汪精卫赴日就医前，特聘请日方小正恒为汪伪最高经济顾问，以利日军更好的控制利用沦陷区经济。5月8日，汪伪米粮统治委员会撤销了日伪分区采购粮食的规定，为日军在沦陷区任意掠粮提供方便。汪伪国民政府11月10日，汪精卫在日本因病毙命。根据日本占领军方面的意见和汪精卫生前安排，陈公博继任国民政府主席、行政院长、军事委员会委员长等职务。陈公博上台后，一方面公开宣称要以汪精卫守定之政策为他奉行之政策，一方面私下散布我不趁主席而代主席是我对重庆方面表示的一种姿态。汪先生上演的这台戏已近尾声，所谓人亡政息应该结束了，我来继位是来办理收场的，不是来继续演出的。他以所谓党不可分、国不可分、国必统一作为逐步结束汪伪政权的执政方针。但是陈公博的收场没能摆脱充当日本鹰犬的地位，他和周佛海一起充当日本侵略者对重庆的诱合工具。陈公博主动向日本方面建议让重庆担任日美战争的调停者，但由于日本将进行调停和结束战争的希望放在苏联政府身上，陈公博白忙了一场。为了给自己留下一条后路，陈公博在收场过程中将主要精力用于与重庆当局的联络上，并以调整伪政权的军事布局、默契反共作为日后给重庆方面的见面礼。但是这一切尚未部署完毕。8月15日，日本政府宣布无条件投降。翌日，陈公博在慌乱中宣布国民政府解散。陈公博战胜李后，陈公博、王克敏、周佛海等日本扶植下的汉奸傀儡政权随着其主子的失败而土崩瓦解，
汉奸伪政权头目均被捕受审，卖国求荣者永远被钉在了历史的耻辱柱上。张先文等《中国抗日战争史》第四卷，2016年版，编辑南京师范大学近现代史硕士生雷小凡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